同学很开心跟你一起来学习今天的这样的单元。今天这个单元呢，我们要学的是二次函数，它的一般式，要做它的配方，跟讨论它的大小极值的关系性质哦。今天这个单元还蛮重要的，我们在高中的课程当中常常会遇到二次函数它一般式的配方跟讨论它的极值关系，好，同学要好好把握哦。我们的学习重点是第一个要找二次函数长这个样子， f of s 等于 as 平方加 bs 加 c， 要做它的配方，配方之后要找它的极值，好，最大最小，还有它函数的这个特性，好，图形的特性等等，好 ，OK。第二个，当然呢、啊，我们要找出啊这个开口方向啊、大小啊、顶点啊，跟 x 轴焦点坐标跟 y 轴焦点坐标，好，这两个目标是高中课程常常会遇到的，好，请同学好好的跟着老师一起来学习哦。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第一个咯。第一个，好，我们说哈、哦，有一个二次函数，我们当然先假设 a、b、c 都是实数嘛，不要有虚数，虚数我们就不讨论哈，因为虚数我们画不出图形来啊。然后呢，我们 a 让它不会等于零，哎，当然 a 让它不会等于零，你知道吗？因为 a 若等于零，那这个你看，这个一元二次这个就不见了，就变一次，哎，一次我们不是在这个单元要讨论的地方哈。我们呢，这个 f of s 等于 a s 平方加 b s 加 c， 我们把它称为 x 的二次函数，它画出来由上一支影片知道它是一个抛物线，有没有？上一支影片老师讲得很清楚，哎，同学你有没有听懂呢？老师讲了这个最前面的系数 a 控制抛物线的开口，如果 a 是正的，开口向上；如果 a 是负的，那么我们开口向下。好，我们来看第二个，第二个我们说。一样，我们有一个条件，我们常常在讨论数学的时候，常常会先给拿一个先决条件，设 a、b、c 皆是实数 ，a 不等于零，好，这个是我们的条件。好，然后呢 ，f of s 等于 a s 平方加 b s 加 c， 我们可以去配方哦。这个配方其实同学在国中有学过，怎么做呢？先把这个 a 提出来，然后里面是变什么 s 平方，这个呢就变 a 分之 b x， 那你要再配一个常数，让它变完全平方，所以它变这样的完全平方，对不对？对不对 ？a 倍哈、哦、乘上 s 加2 a 分之 b 括号平方，那刚刚多给它的一个常数才可以配成完全平方，所以外面要减那个常数，好，然后再跟 c 去合并，所以就变成减掉4 a 分之 b 平方减4 ac， 哎，这个 b 平方减4 ac 就是以前所学那个判别式，对不对哈？好，同学，那这个配方过程，同学等一下我们会举这个例子来做做看哈。我们说 a 如果是大于零，哎，开口就向上，对不对？开口向上，一定函数画起来一定有极小值嘛。那当呢 ，x 等于负2 a 分之 b， 这个时候就会有极小值。你看，负2 a 分之 b 带进去，这个就不见了，对，就不见了。那就极小值在这里，好，就负的4 a 分之 b 平方减4 ac 啦。好 ，OK， 好，这个同学了解吗？可能同学，我们等一下透过画图再详细来说明一下。好 ，OK， 好，画图出来在这个样子，有没有？我们在之前的影片说，令这个为零，所以 x 加2 a 分之 b 等于零，所以 s 就等于负的。2a 分之 b， 这个就是对称轴，对不对？好，那当你 s 带负 2a 分之 b 之 b， 负的 2a 分之 b 进去以后呢，会得到呢最小值在这个点哦，所以 a 大于0的时候有最小值，对不对？那 a 小于0呢，开口向下，一样的道理，开口向下，你看画出来长这个样子，那当然呢，这个点带进去，好，这个是对称轴，这个点带进去，对不对？就是最大值咯。好，这样了解吗？好，那再来我们看第三点。第三点哈、哦，这个在上支影片其实我们也讲过哈、哦，对称轴其实就是令什么啊那个配方出来，然后令它为零，所以 s 等于负2 a 分之 b。至于顶点的坐标就是这个东西，对不对？这个同学我们讲过好多遍了哈、哦。那你可以把影片按暂停，再把它做个自己配方看看吧。好、哦，因为老师在这里如果慢慢配方，你可能会昏倒，好、哦，对不对？好、哦，我们在云端嘛哈、哦。好，我们来看。第四个，二次函数 f of s 等于 a s 平方加 b s 加 c， 这个之前老师影片也有讲过哦，我们还用数学软体 algebra 来说明过，如果 a 的绝对值越大，开口当然越小，因为它增长的越快或越就是很快就对了。对不对哈？所以 a 绝对值会影响到开口的大小。好，这边有四个小重点，同学有点困难哦哈，尤其这个配方，很多同学可能
国中的时候没有学得很好，这个可能要再多做多学习多思考咯。那我们以下就举几个例题吧。第一个，我们来画 y 等于二分之 s 平方跟 y 等于 x 平方跟 y 等于 2s 平方这三个图形，我们来画一下比较开口的大小。其实这个老师之前影片有讲过，好，那我们就一起来画画看吧。好，那么首先呢，我们又回到这个 GeoGebra 这个数学软体咯。那老师刚刚说要画三个，对不对？第一个 y 等于二分，那二分之一 a， 好，二分之一 s 平方，那个二分之一就 0.5， 你看，所以这个长这个样子，好，同学知道。那现在继续改，如果 a 变成一的话呢，好，一的话变在这里，好， 0.8 0.9 1， 好，一就变这样，好，同学记得吗？那如果二的话呢，二就这样子，好，所以你有没有发现y 等于二分之一 s 平方 y 等于 s 平方跟 y 等于 2s 平方这三个图形开口都向上，但是 a 越大它的开口越窄，所以 a 的绝对值控制了函数开口的这个宽跟窄哦。好，接下来呢，我们就举几个例子加以说明吧。这个配方的过程啊，哈，好，四分别求出下列哈各函数，可见不止一小题，哈哈，对不对哈 ？OK， 它的图形顶点啦、对称轴啦、还有最大啦跟最小啦。好，第一小题呢，我们要做的是 f of s 等于3 s 平方加2 s 减4。那我为了要找顶点、对称轴、最大、最小值等等，所以我是不是要配方了？好，那配方我当然先把3提出来。哎，同学，这仔细看。其实这配方我们在国中有说明过了，但是可能上了高中有些同学已经忘记了呢、忘记的同学跟着老师好好再学习一次哦。好，我把3提出来。好，3提出来之后，那这个2因为它提出3是变成3分之2，所以我们会用到国中一个例子，是不是这个叫做乘法公式，对不对？乘法公式是不是 a 平方加 2ab 加 b 平方才可以配成 a 加 b 括号的平方，对不对？那所以这个是两倍的 ab， 所以两倍 ab 我把2提出来，所以可见那现在 a 是1嘛，对不对？因为它在中括号里面 a 是1，那把这个2提出来，可见 b 就是3分之1，所以你看3分之1平方，好，这里就可以配成完全平方咯。那这个3分之1的平方不就9分之1？9分之1乘上外面3就剩下3分之1，对不对？可见这个3分之1是多加的，所以外面要先减掉3分之1，原来又有减4，所以减3分之1再减4。好 ，OK， 所以呢，好，我们三照抄这个中括号里面就会变成完全平方，变成 ax 加3分之1括号的平方减掉，好，这两个合并起来变减掉3分之13。好，我们就配完了，配完我们就开始讨论一下咯。第一个，这个 a 呢是什么正的，所以开口向上。好，那顶点怎么办？顶点就是令这个为零，所以 x 等于-3分之1。当这个为零的时候，s 令-3分之1这个就不见了，所以只剩后面的常数是-3分之13，所以它的顶点坐标就是这个东西，好，-3分之1跟-3分之13。好，对称轴老师在前面一支影片讲过，把括号这个里面令它为零，所以 s 加3分之1等于零，这个就是对称轴，但同学可以把它移过来哈。还有它的最小值，因为这个让它为零就不见了，所以最小值就是-3分之13咯。好，那么这就是第一小题，我们再来看第二小题咯。好，第二小题一样啊，我们现在只是改一个函数 f s 等于负的，好，3分之1 s 平方，这次改成负的咯，减2 s 减1。好，我们也是要配方，对不对？把负3分之1提出来，小心咯，这里负二你提负3分之1，所以要摆个正，因为负正才得这个负，对不对？那因为这个除以3，所以里面就要乘以3，好，就2 3 6 6 s。那这个是两倍的 ab， 是不是？这个是两倍，所以你除以2，是不是剩3？可见这个 b 是3，所以它 b 的平方就3的平方是9，对不对？9乘上-3分之1，所以多了-3，多了-3，所以要加3补回来，因为原来题目没有这种东西嘛，好，所以加3补回来，再减掉原来的1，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配成-3分之1照抄，里面这个括号就变 ax 加3的平方加上3减1就是2咯。好，那这个就是 f of ax。OK， 好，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讨论它的小结论咯。所以这个 a 是负的，可见它开口向下。好，它的顶点坐标呢令它为0，所以这个 x 是不是-3？-3带进去，这 y 就是2咯，所以顶点就是-3 2。对称轴一样令它为0，所以 s 就等于-3咯。
最大值，好，那顶点这个负三，那最大值当然就是二咯，对不对？那因为它凹口向下有最高点嘛，所以最大值当 x 等于负三的时候，最大值是二。好，那这个就完成咯。好的，同学，那么我们在这个知识点的第二支影片就到此告一段落咯，期待下一次我们再来一起上课咯，拜拜。